说河南话呗，河南话听得懂听不懂？要不要不我说普通话也行，是吧？非洲度假回来的羊头的唉，来个小羊头吧，来个小羊头吧，先来撕个下巴壳子，先来撕个下巴壳子。河南人骂厉害，骂人厉害不？河南人骂人厉害不？ 你个傻钟，傻废死！我这都不算厉害了，回头三十次差不多，八十次叫奶就行。前天买的裤啥时候发货？这两天啊。我说我二十次，他说三十次差不多，八十次叫奶，太奶，还没死呢，还没活够呢。好好说话。他说要听听河南人骂人。 一会儿叫我妈弄过来，一会儿带我妈弄过来啊。就我妈弄过来，卷了叫你一句话都听不懂。<laughs> 我上劲哈哈、啊啊啊这个、哈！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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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！ 对，得拍着腿，嗯，完了之后吧，河南性的标准的嘛，这语言你永远模仿不来，知道吧？娘个脚！啊 <laughs>、嗯，行了，别闹了，一点都不文明了。好多小孩子看我直播呢，哎、嗯，别笑。 一会儿带我妈弄过来啊，俺、啊、妈要弄，俺、啊、妈要发火的时候，我可拉不住哈、啊。这羊不刷牙，嗯，来四个羊头皮行吗？行，四个羊头皮，看看这羊头皮行不行？给它脱个衣服，来个羊头皮。我的乖，这个羊头皮还怪闹，还不闹了哈、啊。嗯，哎、啊，就爱看你吃。谢谢你们喜欢，你们喜欢主播的，给主播点点屏幕，点点爱心，行不行？行。来个羊头皮吧，咱们。 来个羊头皮，脱一个完整的皮啊！这个羊头是带耳朵、带皮的。先把这个脱过皮的羊头给它放在这里，然后看一下这个羊头皮肉多不多？我的天，肉还算是不少了啊，就是有点儿咸了。这个羊头皮还算是不少了，哎，把耳窝这块儿给它掐一下，我的耳窝这块儿里边有耳屎，骚红了、臭红了，有毛毛。好，来，咱一口不扔，咱都给它炫了哈、啊！来吧，进来姐妹们，朝屏幕怼怼啊！ 我妈比我好看，十八的时候也是一枝花。以后不做直播，家常饭都吃不下去，都吃馋了吧？不可能！我跟你说，家常便饭是你永远吃不够的菜。对。我们天天吃这肉可能会吃够，但家常便饭你永远吃不够。你看俺们天天吃这东西都吃的巴巴够了，<对>真的说不好听，你给我来碗大米粥，来个咸菜啥的，我吃都比这香。嗯嗯，个 <laughs> 一天一个标准，一个羊头。 不要问我为啥吃羊头，因为羊头不占肚子，长不占肚子，能多吃点。小香菇多大？小香菇二二二十四，一顿能吃一头猪吗？小意思啊！一会儿来个猪糖，好嘞。嗯，来个上牙糖的，这上牙糖的有点发黑呀。 来个羊腮、呃、羊腮帮子吧，炫咋净说实话？那本来就是嘛，羊头羊头里边有肉归有肉，但它骨头多，吃完不易长饱。要这个工地炫上一个大猪头，那一会儿咱一木了，都吃不下去多少东西了。来个羊眼睛，来个羊眼睛，哇、哦，这个羊眼睛有点热啊。来个羊眼窝窝，羊眼窝窝。 太浪费东西了，我浪费啥了？以后不当吃播了，我也喜欢你，支持你，谢谢。会的，你放心，这吃播干着干着就干不动了，到最后基本上都会回归于播日常。因为吃播也不是，也不是那个金刚永不败，对不对？再<对>一个，吃播这个行业比较伤身体，它会有一波新的吃播来，啊、呃、吧，随着留职留职就把这些老吃播给它打压下去了，再加上这老吃播的身体吧。 也不可能天天红火，所以说到后期的话，就肯定就是步入到干不了吃播了，就是播播职场，聊聊天，说说话啊、嗯。所以说，我现在趁能吃的时候，赶紧多播播，多挣挣。等来后不能吃，万一没人嘞，对不？对。万一没人嘞，所以说就努力吧，少年。直播没推送，没事儿，官方都这个样了，嘞。胖姐也不吃了，嗯，胖姐大牙们啥他们都不吃了。 这边你看这些老吃播不干的不干不吃的不吃，说实话跑路的跑路，咱说实话，那还有几个正儿八经能搁这跟着吃的，咱说实话对不对？对、嗯、不是你炫不跑，是你炫还能靠两年，谁让我年轻呢？对不？谁让我年轻呢？哎，不是，有的时候也能理解，那吃播他也不是金刚不坏之身啊，能一直炫能一直吃，吃播也是人，吃播也是有个正常身体，肠胃坏了之后，你想让我吃我也吃不下去了，对不对，对所以说，嗯。 我说这话没有给自己铺路哈、啊，我就是能吃哪天算哪天。等我吃不了了，我也不吃。你骂我，我也吃不了。现在我比以前都吃了少多了，对不？对。现在我都没有以前能吃了。哎呀，不来猪头，给我来个牛排。有牛排，先给我上牛排呀！咱就是说，先不上点好吃的玩意先来点牛排。来个鼻脆骨吧。哎，来个鼻脆骨。没有，那边一个小时。 哎，哎呀，你看看，你要找羊头锅上、哎、<呀>羊头之前上这个，我不就吃这个了吗？牙膏跟之前的一样吗？一模一样的，来吧，搞个牛排吃一吃吧，吃点健康美味的好东西吧。嗯、喜欢看你喜欢看你吃，说实话，等你再过两年，你基本上老吃播都不会再去吃了，身体可可不了这么去造，对吧？对。现在是说实话，缺钱的时候，为了为了钱。 敢使劲造，等后等后期的时候，基本上也不是缺不缺钱的问题了，就是也是身体不太行了，也不是说挣钱挣多飘了，就是身体大不如以前就不想吃了，吃时间长了也会够了。现在我家都多少年都多少天都炖不了一回肉了，嗯，太香了、嗯，你也不怕撑死你了，给自己干恁大一盘呢？嗯， 呃，刚吃又卖货，越来越讨厌了。你看谁不直播间不卖货，咱去谁直播间呗？那娱乐主播他还得靠没有大哥刷礼物的时候，他还得带我个货活着呢。这一天生活费真老高，带点货怕啥的呀？这些食物谁提供啊？我啊，我提供啊。对，嗯，这美颜开的有点高，都看不出牛排的品质了。嗯、呀，看看，都馋坏了。我的乖乖了，我的乖乖了，哎。 怨不得好多人都愿意吃西冷牛排呢啊！嗯、这西冷牛排怎么这么香呢？嗯，香了。肉嫩多汁还香。哎呀妈！嗯，绝了<对>！吃肉不长肉，唯有吃牛肉。对，外面一份得一两百。外边可不，我要我这一盘最起码得二三百块钱。哎、光牛排都大三片了。上次拍的牛排特别好吃，这次这个牛排比上次牛排还要好吃。对，咱家上次卖的牛排是那个菲力牛排，牛里脊肉，这个牛排是。 西冷牛排，全部都有带有带有肉边油边带有金金边的西冷牛排，肉质贼嫩。直播间有没有礼拜六礼拜天领孩子出去吃牛排，一份牛排花个一百来块的？有，跟西餐厅点餐率并列的，就是菲力牛排跟西冷牛排点餐率都是这个的。对对，西冷牛排比菲力牛排多个肉筋，很多人都会爱吃。嗯，很嫩，一点都不硬。对。 直播间有没有节食前不敢吃肉的？有。有没有礼拜六、礼拜天领孩子出去吃那个啥？嗯，出去吃牛排嫌贵的？有、嗯。来，今天在我直播间让你实现牛排自由，行不行？行。我可以这么跟你去说，在咱家买牛排，一你可以放心，咱们家牛排不拼接、不合成，对不对？对。全部都是整切特制整切西冷牛排，西冷牛排都是牛脊背的肉，活肉比较高。一片牛排的话是一百克，来给您看一下，它都会带有一个油边因为牛脊背的肉。我再给您打开一片看看。 牛脊背的肉哈，它不是说，哎，你家牛排怎么每一片长得都不一样？因为它是选用。 牛几倍的肉，它每一片跟每一片长得都不一样，但都会带一个小油边如果你不喜欢吃煎熟了，剪下去就可以。对，啊，一片牛排的话是一百克。你们在外边加个鸡蛋煎一份，外边最起码要卖你一百多块钱。哎，今天在我直播间整切西冷牛排，老人、小孩、孕妇都可以去吃，高蛋白低脂肪，多吃牛肉比吃猪肉好。你们在外边买这么一片，买这吃这么一份一百多，买这么一片要不要三四十？<呀>这个西冷牛排要卖到四十块钱。 今天在我直播间，一片、两片、三片、四片、五片、六片、七片、八片，三百二，八片整切菲力牛排，西冷牛排，对，八百克，你们在外边买三百二啊？对，来，今天给我改价一百四十九，牛逼、啊，一百四十九，姐妹们听好了，泡沫箱加冰袋，顺丰冷链快递给您发货，一百四十九，八片牛排，拍下给您发九片，来付款成功再加一片给您发十片，十片整切菲力牛排，所有给我点关注的，我再给您加上十包黑胡椒酱。 行不行？行，来，有没有人就煎牛排说你们咱咱,咱得自己用家里的油煎嘛，煎出来摸滋味儿。对，有没有？有。来，今天在我直播间所有拍下，我再给您单卖两块钱一包的黄油，黄油都知道非常贵，<对>今天一百四十九十片西冷牛排加十包黑胡椒酱，再给你加十包煎牛排的黄油，对不对？对。把咱家的刀叉给我拿过来。拿过来。 我用的刀叉要不要？要。今天在我直播间，一百四十九十片西冷牛排，给您加十包黑胡椒酱，加十包黄油，再给您加一副刀叉。泡沫箱太贵了，宝，它是牛排，整切不拼接不合成，而且西冷牛排本来就比菲力牛排贵，九十九。那些扣九十九来都不是诚心买来，把九十九屏蔽上。好嘞。全部都是整切不拼接不合成，每一块牛排上面都会带有一个油筋儿，能不能看到？能。肉质非常，肉质非常非常的嫩。回到家，老人、小孩、孕妇都可以去吃。 对，这不拼接不合成里边没有大豆蛋白。对呀、啊。咱家牛排跟你承诺，里边不添加卡拉胶，里边不添加大豆蛋白，是正儿八经的牛肉。你九十九，你肯定是不行，宝儿。对。你要行的话，今天直播间一百四十九不要来，跟前上回卖那个菲力牛排一个价，一百二十九。行，是吧？行。哎，上回卖那个一百二十九，一百一十九来着。一十九。9, 那就改价一百一十九。 行不行？行、嗯，好薄，呃，反正一片一百克，厚的话就呃就小一点，薄的话就大一点。对，嗯、啊，牛排不添加卡拉胶，不添加大豆蛋白，老人、小孩、孕妇都可以去吃。今天在我这边一百四十九，十片牛排加十包黑胡椒酱，加十包黄油，加一副刀叉，泡沫箱加冰袋，顺丰冷链快递。九十九，我的妈！九块九十九，你买十片鸡排都难买来。对呀，这是牛排啊。 回到家三分钟就可以让你出出比西餐厅还要好吃的牛排。对，收到货东西好能过来好评吗？能。No. 十片整切的西冷牛排，每片牛排上面都带右筋。今天直播间给您送十包黑胡椒酱，十包黄油，再送一副刀叉。来，改价九十九。牛逼、yes.！三百单，谁拍是谁的，行不行？行。Yes. 拼好手速，三二一上车，三百单。加好了，三百单。咱家这个牛肉肉质非常非常的好吃，而且它很嫩，嗯、老人、小孩、孕妇都可以去吃。嗯，哎呀，真嫩。 嘎嘎好，嗯嗯，九十九到手是十片牛排，十包黑胡椒酱，十包牛黄油，加一副刀叉。对，就咱们家这牛排，一共就三百单行不行？行。小黄车能拍单都能发货，早拍单给大家早发货。发<过>今天所有拍下付款成功，九十九十片整切西冷牛排，下单给您泡沫箱加冰袋，顺丰冷链快递，行吗？行。哎，单量有限啊，自己亲手做哎。哎呀，真香。嗯。哎呀。 太香了，真好。这牛肉真的很好吃，嗯嗯嗯。<对>嗯牛肉的肉质纤维比较高，嗯、脂肪含量比较低，而且像咱们家牛排的话，老人、小孩、孕妇都可以去吃，<对>没有添加剂，没有防腐剂，没有香精香料，对不对？对。姐妹们，我就这么说，就咱们家牛排，你都放心去吃。对。嗯，太香了。嗯。嗯。 这个牛排真的很好吃，嗯、对，这么嫩煎多长时间？回到家正面煎两分钟，背面煎两分钟，基本上就 OK 了。来，再加二百单、五百单行吗？行，一会儿拍完我现场教你煎，行不行？行，一会儿拍完我现场教你煎。今天在我直播间，月享时刻全部都是整切的西冷牛排，每块牛排上面都带有肉筋，一片牛排一百克，你们在外边买三四十一片，今天直播间九十九十片，拍下给您送十包黑胡椒酱，拍下给您送十包黄油。 拍一下，再给您送一副刀叉，行吗？行。拍一下，再给您送一副刀叉。哎，老香了，姐妹们，这都是这都是，你看它旁边都会带有一个肉筋，然后咱们家肉质，你看看，非常非常的嫩，对不对？对。嗯。拍了发什么快递？顺丰冷链给你发货。对。嗯，看看咱家这个肉质。哎呀，真好。看没看到？嗯。很好吃，很香。对。还有吗？给我来一口。没有了。 下班前发货，四十八小时左右啊，顺丰冷链。给你来一口。哎呀，给我来一口。还有四十大。嗯。香肠、肉，都爱吃。嗯。咱家这个牛排，你都回到家放心去吃，好评率非常高，嗯、对,对不对？对。嗯，好吃。还有二十单。煎几分钟？煎个五六分钟就可以。想吃嫩的，煎一两分钟。九十九。十 <99, S 1> 片。 整切的西冷牛排，嗯，整切的西冷牛排，再给您送十包黑胡椒酱，再给您送十包黄油，再给您送一副刀叉。对。小黄车能拍单都能发货，早拍单给您早发货。发货肉嫩多汁而且营养价值非常高。嗯、像家里边有老人、小孩、孕妇的，多吃点牛肉好，对不对？对多吃点牛肉好，因为牛肉的营养价值高，脂肪含量低。<对>嗯。拍我老贵的。 nice，好吃。嗯，是腌制过的吗？对，全部都是腌制过的。回到家您吃免腌制的。对。西冷牛排选用都是牛脊背的肉，活肉比较多。有没有拍完不会煎的？有。<Yeah. S 1> 哎，我还现场教你们吧。